最近有很多人问我，导演，你花那么多钱抽的古董商，为什么没进去玩过呀？哎呀，这个喜欢归喜欢，股神这个角色还是需要熟练度的。比如说这一波啊，杰克过来，问题不大，我的盾法已经准备好了。到，什么意思啊？不对啊，有脏东西，再来一次啊，这次一定可以的。黑妹，你不要怕，我马上就可以处理它。吃我一棍，意外，都是意外，我捡。这台电机是封住了啊，那去女神下看看。这把监管者是影射，那就看是哪个勇士站出来遛鬼啊。这边是黑妹啊，那我转进医院，医院里有心跳，哎呦，有点吓人啊。直接云门尽管去，附了个红点啊，有三个人可以一起扛，那我还怕什么呀？先给他来个右棍，怎么滑出来变成直棍了呀？感觉这个棍子手感很奇怪啊，这边可以再博弈一下，反正有人跟我一起扛，可以专砸你们这些头铁怪。影视虚拟把人稍微骗一下，哎，我又不进版，直接拉点放版就完事了。好，你能封板子你厉害，那随便吃一刀问题不大。过板直接走，看他会不会跟空气博弈啊？嘿嘿，出刀了，那你还怎么跟我玩啊？直接绕医院就完事了。这波教你们一个小细节啊，过板子贴模型走两步，让监管者以为你会在后面硬打，实则直接走。然后挥棍加速，又丢电封路，那就只能跳下去。哎，我身上没电，我怕他干什么呢？算了，再绕一圈。这波就要换套路了，前面已经让他觉得我会盖板了，现在就让他清醒一下。这波吃个电要给你个教训，兄弟们，我只能说这把他已经裂开了。影视电机起了第一台，那第二台就很快了。哎呀，居然反绕我，我飞轮都吓出来了，我直接右勾拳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棍子不听使唤是吧？还让我再滑一次，手机和棍子联合起来耍我是吧？没事啊，吃一刀怎么样呢？现在全场都是遗产机，一盏电机就压好了，问题不大啊。这个人会反绕，要时刻注意一下红光。跟过来了，板子直接放。哎，我们闪现了，着急是很正常的，但你别急，好吧？黑妹，我来了。影视就被黑妹勾引过去了，飞轮效应了，属于是。赶紧要请心理学家给我来一波移情，哦，舒服了，这波非常的及时啊！休息休息，你干什么？还想追我的补给箱？我这又出去，哦，终于是回船了。回头再顶一下，拉开距离。被击住了，早知道我就不碰电机了，不过也没事啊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呢？啊，又附了一层电，那又怎么样呢？电机马上就能起了，91啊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好像飞走了，赶紧去下去补电机。哎呀，你有核弹你怕它干什么呀？算了，把影视当囚徒，修鸟笼电机传输过去就行了嘛。现在这个提示还是很良心的，搞得我都不太敢修了，不过刚刚发的96应该没有这么快啊。尽管持刀救人，那我修一点应该。刚刚好啊，吓死我，我还以为压了个一刀斩完呢。最后呢，留下了一个死有余辜的倒霉蛋啊，成功散跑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股神的魅力，溜达溜啦。小彩蛋啊，兄弟们，小彩蛋啊，我后面去看了一下那个回放，还真的是我压的电机啊，请把料事如神打在公屏上。还会再见吗，观众朋友？再见的时候你要点赞关注，好不好？观众朋友，你要点赞。你要关注，好不好？点赞、关注，你以后可能刷不到我了，没关系，你也给别人点赞、关注，观众朋友，观众朋友，没有你我可怎么活呀，朋友，观众朋友。